什么说法？就你还想骗我？门儿都没有，小小假面。哎，我对过来了，感觉不太对劲啊。你个臭假面，给我站住！小小的年纪还不懂什么是爱。对呀，原来是你呀！我知道我没认错呀，家里这么英俊潇洒的伪装的，肯定是我队友啊！算你识相。都在大厅抱着，咱俩直接双刀吧。开灯，直接刀，我来关灯，我来关灯。放心交给我了，队友。我去，可是笨蛋，快跑！往哪跑啊，你个小青蛙！